大家好，我是莫德里，今天给大家拍摄一期视频啊，就咱们眼前这辆老款的宝来啊，也就是现在所谓的新款宝来传奇啊。咱们看一下这辆车有什么损伤。其实这辆车的具体损伤在左前方、左前叶子板还有左前杠位置啊。咱们现在先围绕着车身带大家看一下这款车的样式如何。现在这款宝来传奇啊，替代老款的捷达啊，它的销量确实不错的。来到车尾部分，一汽大众宝来，大众的 VW， 继续往前转啊，马上迎来重头戏啊！还是提醒大家开车注意安全嘛。现在这个车门啊，尽量不要关闭啊，因为叶子板后移，然后致使车门这个位置啊稍微有点挤它。看到没有？这个位置没有缝隙了。拉近一下镜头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小缝隙千万不要随便开关车门，容易把车门的漆面给它坑掉了啊。叶子板的倒是无所谓啊。再看一下这个损伤，已经达到了3/4，基本全叶子板都有损伤。这个叶子板还是更换比较合适啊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前杠位置也是稍微有点损伤啊，咱们可以看到。保险公司啊这边库存打了个叉号，证明前杠喷漆了。你们有可能说这个前杠根本无需喷漆啊，但是啊，你看它这些位置啊，之前坑的点的漆挺难看的，所以咱们就一块给它处理了。像这些位置啊，一块都给它喷了。这是新的叶子板啊，上边大众的零件编号，还有其他的防伪标识啊。这个叶子板咱们先拿过去啊，先把内侧给它喷上漆，一会儿给它装配。这就是啊，为什么这个叶子板它不带漆面的？有些运输途中啊，可能会有这样的小磕碰，还有这样的小划痕啊。你如果喷上漆了，还得再喷一遍，这个无所谓，打磨一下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个位置啊，就需要稍微打一点腻子啊。咱们先拿过去啊，把这个内侧给它喷上白漆，然后给它装配上去。先准备工具螺丝盒，先把这个叶子板给它拆下来。叶子板这些位置啊都是有螺丝的，所以说上边泥比较多啊，这些螺丝。可以看到，包括这些位置也是有螺丝的，还有这一边都是有螺丝的，给它把它拆下来。这些位置啊，螺丝拆除完成之后啊，包括前杠这个位置啊，给它扒开了，然后把中网螺丝拿下来，中网4颗螺丝，1、2、3、4颗螺丝，借助电动工具啊，给它打下来。前杠带着中网一块给它扒下一块来，不用完全拆下来啊，咱们只需要拆解这个叶子板就可以了。这个叶子板有颗比较难拆的螺丝啊，就在这方，是颗隐藏式的螺丝啊，很难拆的。然后在这个很明显了，还有内侧的螺丝，咱们都松懈完成了。最后再把这一溜边的，看到没有？这几颗螺丝一拆，这个叶子板就拿下来了。刚拆完一个奥迪的前杠啊，看一下前杠内部这个防撞钢梁吧，咱们还得回去拆那个宝来的叶子板啊。铝合金防撞梁啊，还是挺厚的。这个到了奥迪啊这种中高端车型啊，基本上都是铝合金的。你像奥迪这个发动机，这内部啊更是满满当当。旧的叶子板，然后新的叶子板内侧已经喷完漆了，看到没有？咱们选取先喷内侧，然后再装上去之后再喷外侧。现在开始往车身上面装配。叶子板拆下来之后啊，内部就这样的，有3个叶子板支架，1、2、3个支架啊，然后这边是个叶子板骨架，然后这边就是 A 柱了啊，包括这些位置啊都属于 A 柱。这是前机盖合叶、前机盖铰链位置啊，叶子板固定上去了啊，然后看一下叶子板跟门缝这个缝隙啊，从上到下。然后它这个叶子板有个隔音棉，在这个位置啊装配着，然后给它放进去。好的，这样就算装配上去了。这个挡泥板位置等喷完漆之后再装。机盖跟叶子板缝隙。好的，送去喷漆了。好的，喷完漆了啊。这个前杠补的漆，叶子板全喷的。这个车门没有喷啊，可以看一下这个色差，基本上看不出来的。这个车门上有些灰啊，车门并没有喷漆嘛，因为看一下这个叶子板跟这个前机盖，是吧？现在准备把这个挡泥板给它装配上去，然后抛光，最后洗车。好了，这下正式装配完成啊！随着这辆车的钣金维修完成，然后咱们本期视频啊到此结束。欢迎大家积极在屏幕下方评论、点赞、留言。有喜欢我视频的点点关注啊！
咱们下期视频见啊，再见。